谢谢主席，麻烦有请部长。请苏部长。王委员长。部长早。去年经过一些基层啊的，我们在公股行库的同仁的投诉啊，说因为 KPI 的要求，然后要求他们用台湾 Pay 来帮忙缴税款。去年的时候，财政部部长说这是明显不适当的行为。那今年你们对台湾 Pay 缴税的目标上调，我看媒体上面的报道，那是因为四月的时候，你们有一个平台，公股事业金融科技研究发展整合平台，那定了这样一个标准。但是在媒体上面披露的是说，这一起努力啊，不会加以考核，而且不会规范每位员工目标的数字。这件事情有贯彻吗？我想我们有要求每一个公股行库都必须这样做来做。好，来看一下哈，这个是我们的公股行库兆丰银行发给员工啊的 email， 他说依照财政部公股事业金融科技研究发展整合平台信用卡工作小组决议办理，那要求这些行员啊务必。APP 台湾 Pay 至少绑定两家本行啊的信用卡，然后而且要把它拿来啊缴税，这是兆丰银行阳奉阴违，还是你们这个平台会议真的有做这个决议？我想那个平台的决议里面基本上已经说得很清楚，不能啊。先提一下哈，那个平台参与的人主席是谁？我们。应该是常务次长阮次长。好，没有关系，把那一天那个平台会议出席的名单、决议的内容会后给我，可以吗？是。好，我愿意相信财政部，我愿意相信财政部那一天在那个平台决议会议的时候是按照刚刚部长所讲的那个决议。那现在问题就来了，现在有人假借这一个平台会议上面的决议去逼迫基层的银行员，财政部要不要追究责任？还是没有关系啦？我们决议虽然没有这样做，有人这样子去搞，我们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要不要追究责任？兆丰谁胆子那么大，敢假传圣旨，告诉所有基层的行员说，我们是按照财政部的这一个平台会议的决议办理的，要不要追究责任？部长。这个我可以进一步了解。进一步了解需要多久时间？我一个礼拜的时间。好，没有问题啊，该追究责任追究责任啊。是。现在有人是违反财政部的政策啊，不仅违反财政部的政策啊，还造谣说谎，假传圣旨，逼迫基层的银行员，白纸黑字写得这么清楚了，请部长一个礼拜之内啊追究责任。